今年加颜色，然后我觉得红色呢也是有非常浓厚的过年气息。会的，圣诞节对，浓厚的过年气息，然后再来就是燕麦色，我就有笔记的，在我的笔记本里面的燕麦色。如果你有很多燕麦的上衣的话，就会很好搭。然后呢，这个咖啡色系有点咖绿啊，对，咖啡让我看看哦，它是真的是很扎扎实实、厚厚的。厚厚的，完全不会透那个，不太会透内裤的。对，它这个厚实感就是不会很薄的感觉，就是这种怎么讲，就是有那个飘飘的纹路的感觉。对，是挺挺的那种感觉，对，而且挺顺。对，是直顺顺的，挺挺，然后长度也不会很长，完全不会很长，也不会很短。对，还是平的。对，也没有到非常的厚，但是呢就是平的。后面呢有一个开叉，对，后面有一个开叉。所以你走路也一定不会就是不会卡住给。然后呢，其实去年呢，除了这个令人跌破眼镜的粉紫色卖很好之外，其实杏色卖非常棒。我讲就是杏色，对，它因为杏色搭那个毛毛靴好好看，对，真的很可爱，而且你这样穿也很好看。好碎哦，那你上面配灰色也可以啊。哦，灰色跟粉色是很绝配的，颜色就太好搭，因为这个粉呢，是那有一点就是也是很提亮肤色的粉紫色，我们挑的粉哦，